发，点火。起飞，起飞！10:90，41分，45秒，361毫秒。重新转弯。确定遥测信号正常。正地车辆用5分钟正常。文昌光学雷达跟踪正常，遥测信号正常，文昌飞行正常。助推器飞离。第2级飞离。好，总流道。现在我宣布，天舟1号发射获得圆满成功。